较适合平涂用的。一般水彩笔哈，它的笔毛比较厚，比较蓬，用的是动物毛。好，你们以前用的是哪一种？应该也是用这种亚克力用的笔嘛？可是更细的。更细的哈，对。好，那一般来讲的话，我们因为主要啊，我们不是真的在画水彩，我们只是要利用它的这个笔哈。加一点水哈，让它这个上面的刷毛能够均匀的把颜色刷出来。所以呢，我们用的这个笔是比较偏这种尼龙哈，不是那种动物毛的那种哈，所以它的吸水性比较少。那呢，它比较水分比较不会一下子太湿，然后把你的这个整个画面哈弄得都有点就是水渍又弄得乱七八糟的这样哈。因为有时候我们这个有画过水彩就知道哈，就常常会遇到说那个水啊不均匀的这样子的一个。到处乱窜，那可能就会变成说它的那个画面会凹凸不平。第一个哈，因为它那个水积久了之后，它的纸张会跟着有一点变形，画水彩一定会遇到。那假设如果说我们用色铅笔画，那你水加太多也会有这种情况，而且水加太多，你的颜色也会变得弱掉，就变得就是被你稀释掉的意思哈。所以我们水尽量能够控制。然后在使用上来讲的话，尽量我还会建议就是可以拿一个是吸水的，抹布或者是像这样的一个这个面纸都可以。就是你有时候水弄完之后在刷的时候可能里面还是水分还是有点过多，稍微沾一下下，笔尖稍微沾一下下，不要一下去一下去那个水就可能积在这个地方。所以你要稍微先习惯性的稍微先把这个笔的部分水分再稍微吸一些掉。然后刷的时候因为我们是这样刷过来，笔触是这样刷过来，所以你也是从右上角这样刷下来 ，OK 的然后刷的时候呢，我们都是用清水来刷清水，都没有加任何的这个颜料或什么，清水轻轻用拨的往下拨，对，轻轻的，有没有一点点融掉？稍微线条的部分像这个地方线条的部分它会稍微拨一拨之后融掉了。所以不是往来回刷，而是往下就好了。对，不要来回，因为你来回2次的话，颜色被你带起来，会被你对你下来，然后带回去的话，它的那个颜色有时候被你的笔吸回去了。反而对，不要来回，轻轻拨，往下拨，然后不要来回太多次，这个也是重点，笔不要太湿然后拨的时候单一方向。从浅的，因为我们已经有做深浅了从浅的慢慢往深的这样往下拨，然后拨的时候呢，一开始是沾清水，后续你就是慢慢的就是延续着上面的这样子的一个水分，这样继续往下拨，就不用再沾水除非你拨到最后真的是已经拨不动了，轻轻沾一点水，那你还是可以稍微呢再沾一下下，要尽量再干一点点，然后再继续拨，所以我现在先做一次先把这个水稍微吸一下然后轻轻拨对，轻轻拨，往下拨然后你发现颜色就融进去了然后继续拨继续往下拨，一样的颜色一起拨对，没关系，这个是 OK 的，因为我们现在只是在把表面的颜色让它稍微推掉，那我们是往下面的颜色越来越深嘛，所以你上面就算它有一点点颜色，你往下，它颜色也会累积下来，会越来越深。所以基本上你只要沾一次水，基本上就可以往下一直推下去了。然后你推的时候呢，不要来回太多次。先拨背景是不是？对，我们这张图背景先处理，尽量往这个下面的部分一样的方式。其实这个笔很好用比一般可能用水彩笔来做的话会好用很多，比较好控制就颜色这样来讲的话，然后越到下面的部分因为水分比较少所以可能会压比较大力，然后推慢慢推往外拨，所以我们现在慢慢这样往下刷的时候呢然后你刷的时候方向有时候你也可以稍微不同的方向轻轻的拨一下，因为有时候你这样同一个方向刷太久了，它可能有时候笔触还是看得到，所以你可以稍微在不同方向的笔触轻轻再拨一下。那我现在目前已经刷到最深了嘛，所以我到这个地方呢，再稍微整理一下下因为我这边已经没什么水了，所以我在目前这边可以稍微再用力一点拨都没有关系。
因为它这个地方水分已经比较少了。好，那我现在来看这个地方哈，这边的感觉呢，颜色有渐层。好，那再来它的颜色有没有都吃到纸张里面去？哦，就感觉到就是没有像纸的纹路这么明显。对，因为它的颜色已经进去了啊，整个已经化开，然后进去，然后均匀啊，然后这个地方要刷到这地方哈，到这个深的地方，稍微有一点笔触没关系，因为我们有可能会再做第二次，有可能会再做。所谓的做第二次就是你的上色，有时候你还要需要再多做一下这样会烂掉？不会，还好，干的时候加，不要很湿的时候再去做。很湿的时候再去画的时候就会变成说它这个纸张啊，被你弄到都起毛球。不要湿，对，稍微干的时候再做。你可以这个可以再补色啊，因为有时候你刷如果说刷比较不顺的话，什么情况？我做一个可能比较常会犯的错误在刷的时候，第一个，来回，好像画水彩。然后颜色来讲的话，就感觉上呢，对，而且它水质有点不均匀。对。有点这上面的水的感觉就感觉上都会有那种水质很明显的感觉。因为它水太多，它就会集中在某一个部分然后到时候等它这个快干的时候，它颜色会扩散掉，它就会形成一个水质待会你看这边会不会晕开？好，所以就是说你的水分控制很重要，尽量用比较干笔刷。好，然后刷的时候尽量对从亮的地方刷回来。好，一开始是清水干净的笔。好，上面的地方，比如说是黄色嘛。好，因为它的那个右上方都是亮的，所以它的右上方的地方我们这边其实重点还是要线条要刷均匀，不要刷得太开。这样的话，可能你在刷完之后，你还是会看到那个好几条是很清楚。所以刷的时候尽量你这个线条尽量还是要均匀，这样刷出来的色块才会是均匀的。轻轻的往下拨，拍一下，有点干笔这样刷。然后你刷到像这个树枝的地方我会建议一起刷进去没关系，轻轻拨，这样感觉会比较整体。不要把它刻意就是避开它，反而是应该要刷进去。刷进去会感觉到它好像跟你的这个黄色会融在一起，而且会有那种紧身的感觉，就是比较灰圆，有点蒙蒙的效果所以你遇到这种树枝的地方，反而是要把它刷进来，因为它的颜色还是感觉比较重，所以你即使刷进来，还是看得到它的这个大概的颜色。那你如果觉得有时候不小心洗太多掉了，补色，就是补那个土黄色。对，干的时候补那个土黄色，然后再轻轻再做一次，都还可以再做。你只要不要太湿，都可以再做第二次，是 OK 的。然后这地方就是你再稍微拨一下下，把这个黄色的部分呢，跟你的那个土黄色的部分整个刷在一起就比较有一点那种隐隐约约的这样子的一个感觉。所以这地方也是一样，这地方也是一样。所以这地方在刷的时候特别要注意水分的控制，跟真的画水彩一样真的画水彩你就是困难就困难在水分的拿捏。那我们色铅笔有一个好处就是它已经能够让你先用色铅笔把它的层次都已经做出来了，你只要稍微水不要太湿，基本上都不可能会失败。就是你慢慢推的话，不会有太大的问题。然后刷到这个树枝的地方都可以，整个稍微推一下下刷进来都没关系，真的就会有水彩的感觉。OK，可以比较一下这一区跟这一区，这样可能这个加水之后整个晕开了整个的感觉就会比较再活泼一点。背景也会跟你的这个前面会再分出来。有时候我们在做一些背景的时候，可以用这样子的方式去做。用色铅笔加水的方式，颜色更均匀，而且感觉后面会更蒙有点水彩的那种灰圆的效果。大概是这样。那我还是会建议，刚刚我看了一下有些同学颜色还不够的一定要把这个颜色层次再稍微加多一点。那个黄色这个黄
看我打笔就打这样子。所以后续的话，你绿色，对，绿色在加的时候哈，在混的时候，这色彩这样出来才会漂亮。好，起码要做到像这样子的一个层次，不然的话，你要是太浅了，太浅的话，刚我看到几位同学真的很浅。大概是像这样子的一个设计哈，这样刷出来的话，对，我们这样刷下去就很淡。刷到这地方还这么淡的话，就感觉你前面都白做了。OK，大概是这样子。好。